不少年轻男女都想当空服员，华航在年底也罕见举办第三次招考，招聘名额也是近年来最多，总共吸引了将近4000人报名。华航它在国内是非常非常有名望的一间航空公司，那它今年能够在年底再招一次，非常难得，所以很想把握这次的机会就来试试看。当然，为了是要因应我们有新机引进，还有最近日本的，因为汇率的关系，所以整个市场也很兴盛，所以因应这样子的一个条件呢，我们今年做了第三次的招生。主要是因应华航今年引进了10架777新机上线，才会大举招募新血。华航在今年6月、9月分别在台北、高雄举办招募活动，12月再度招考最多的300人次，也创下历年纪录。加上今年也在日本、韩国招考当地空服员，总计今年陆续引进了大约有600位空服员新血加入。